行政院长陈建仁南下高雄替学妹黄杰车扫拉票，一定要来支持黄杰哦，黄杰他表现相当的优异，是我在台大的学妹，也是陈吉迈市长的学妹。党内大咖全力催票，沿路支持者挥旗欢呼。高雄市长陈吉迈脸书 PO 影片挺黄杰，黄杰是推动高雄进步最重要的新时代。一人一软玉，他这个进行发了，讲得手，得来做英雄，跟表面结盾。啊，你得来跟我道歉的呢，一定的。至于第六选区对手国民党立委候选人陈美雅，选前最后一天站路口扫市场，单打独斗，党内大咖提前站台，希望在手绝不放手。3号陈美雅，值得你出来投票。全力抢救法律博士3号陈美雅。除了第六选情，选情紧绷，左南选区战况也很激烈。我们还剩下6个半小时，要全力冲刺。谢谢陈建仁院长特别来帮学弟李博毅还有学妹黄杰加油。陈建仁选前助攻，不止黄杰，也合体李博毅，支持者热情签名合照。国民党对手李梅珍，则是国民党副总统候选人赵少康来助选。选情，有点诡异，有点焦灼了哈，所以还是要突破一下哈。所以最后阶段呢，最宝贵的时间，来向左营跟凤山的选民问好。蓝绿不约而同都认为左南立委选情焦灼，双里各自合体，党内大咖力求选票最大化。三立新闻黄大卫、谢文燕、吴慧珊高雄报道。